各位现在看到的是1971年6月6日三位苏联宇航员留在人世间的最后一段影像，他们分别是指令长多布罗沃尔斯基、实验工程师帕查耶夫以及飞行工程师沃尔科夫，三人即将登上联盟11号飞船，执行为期24天的太空任务。细心的朋友这里肯定会注意到一点，三位宇航员登上飞船的时候是没有穿宇航服的，因为联盟11号的座舱是按照两名宇航员的规格设计的，但这次任务非常艰巨，三人缺一不可。为了能在两人舱里塞下三个人，苏联航天局绞尽了脑汁，最后想出来的办法是让他们脱掉臃肿的宇航服，而这样的一个选择最终害死了他们三个人。当天上午7点55分，联盟11号飞船在拜科努尔航天发射场点火升空，一切都按照预定计划顺利进行。在飞行了将近27个小时之后，他们成功的与礼炮一号空间站完成了对接，成为首批踏入人类太空领地的宇航员。在这之后的24天时间里，他们完成了100多项实验，获得了大量宝贵的数据资料。人类对于广袤太空的窥探也在这次任务中得到满足。他们第一次在太空中操作望远镜协助观测，拍摄了许多珍贵的太空影像，为苏联赢得了享誉国际的名望。三名宇航员也在人类航天历史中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记。然而，他们还未来得及享受全世界对他们的赞美与致敬，就如同璀璨的流星一般陨落在太空了。6月29日晚，三名宇航员顺利完成了所有任务，离开空间站，准备返回地球。就在这个时候，意外发生了。飞船的返回舱与轨道舱服务舱分离的时候，原本应该先后引爆的爆炸螺栓却同时引爆了。这个看似不起眼的小错误造成了返回舱的换气阀门被震开了一个小口。短短几秒内，舱内的气压就降到了致命的程度。实际上，如果他们能找到破损的位置，花上十几秒简单的堵上，或许就能逃离死亡。可是这个阀门却在座椅的下方，宇航员根本来不及定位和封堵。随着气压的骤降，他们开始窒息，肺部和全身血管爆裂。舱内生物传感器的数据记录显示，三人在施压后的40秒内就已经全部死亡了。灾难发生的时候，地面指挥中心已经做好了迎接英雄的准备，但飞船与地面的通信突然中断，让他们有了不好的预感。然而返回程序却一切正常，减速伞也顺利打开，他们只好在心中默默祈祷，希望只是通信设备出了问题。可当他们打开舱门，不愿看到的一幕还是发生了。只见三名宇航员坐在自己的位置上，脸色发青，鼻子和耳朵里残留着不少血迹，只有指令长的身体尚有余温。现场的医生对他们进行了紧急抢救，可一切都太晚了。事实上，在执行这次任务之前，不少苏联科学家就反对让宇航员脱掉太空服。如果他们的意见得到重视，即使遇到阀门泄压的情况，也能在紧急的情况下保全生命。但是很遗憾，航空部门的领导人为了与美国竞争，并没有接受这条正确的意见。灾难发生后，苏联航天部门领导人尼古拉·卡马宁上将被撤职。1971年7月1日，苏联政府在莫斯科苏军中央之家举行遗体告别式。苏联党政军工团都送上了花圈，包括勃列日涅夫在内的16名政治局委员都亲自前来向宇航员的遗体告别，并为他们守灵。7月2日下午，苏联政府在红场举行了隆重的国葬，成千上万的苏联人前来为他们送行。苏共总书记勃列日涅夫、最高苏维埃主席团主席波德戈尔内、苏联部长会议主席阿列克谢科西金亲自为他们抬棺。三人的骨灰安放于克里姆林宫的红场墓园。联盟11号飞船事故是苏联载人航天史上最为悲惨的一次，它不仅让苏联损失了三名宝贵的航天员，同时使苏联的航天计划受到重创。在这之后，苏联当局进行了深刻反省，不仅忍痛放弃了礼炮一号空间站，同时对联盟号飞船进行了长达2年0-3个月的安全改进。在增加一套生命保障设备，将成员从三人减为两人的同时，还为宇航员专门设计了新式宇航服，并一直沿用至今天。如今，联盟号飞船凭借其低廉的成本、极佳的可靠性和升级潜力，依然活跃在航天舞台上。